爆头，上辣椒。不够，上辣油。哇！火辣辣大爆头。鸡排我只吃麻辣口味的。哇，再加点辣油。哎呦，爽不爽，老铁？想不想来一口？纯鸡排，这个鸡排花了我1500个大米，能不能给我1500个双击，老铁？史上最狠大面条。展示一下猴子摘桃。老白说大鸡排太贵了，不能浪费，必须全吃掉。搂它。
搂个龙虾串儿。你就看大不大就完了。哇，黄！来一朵海蜇花，我要送给他。国宝吃啥我吃啥，我看看国宝吃的啥味道。味道还不错。怪不得他这么爱吃呢。期盼已久的帝王蟹，今天搂它。